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何新泰，辅仁大学日文系的何新泰。今天我们要上的课程是日语全方位学习，然后讲的是日本文学。我们今天想要提出来的介绍的这位作家是宫本辉先生，他的作品《途中下》。宫本辉。我们先看一下他的基本资料好了，在维基百科我们稍微可以提得到，他的日文念法叫做 Miyamoto Teru，1947年3月6日出生，那今年是68岁哦。他是日本的有名的小说家，本名呢其实是叫宫本正人，神户出身的一位小说家，然后呢是追手门学院大学文学部。毕业，所以他算是学士，文学学士，文学士。那我认识他是这一本小说《银川》，1978年所写的，然后还改编成电影。我先看电影，再看小说。好，我们再往下看。他并不是一开始就当小说家。他曾经在广告公司工作，copywriter として働いた。copywriter 我们中文叫做文案。以前我也在广告公司工作过。那文案主要负责什么样的工作内容呢？其实就是简单来讲，就是写广告词。但这些广告词都是非常有创意的，比如说我们有名的汽车 Lexus 的广告词就是。追求完美，近乎苛求，那个就是 copywriter 的工作哈。但是呢，25岁左右啊，他得到了一些疾病哦。那对于上班族的这种生活呢，感到强烈的不安。那有一天在从公司，那下班要回家的时候呢，躲雨，然后呢，在一家书店。读到了某位有名作家的短篇小说，但是呢，里面的日语让他翻白眼哦，没有白黒させる，这是一个惯用法哦，翻白眼，就眼睛上下翻的意思哦，那种程度。あまりにひどい，あまりにひどくて，就是觉得那个有名的作家短篇小说很有名，但是呢，竟然把日语写成这样是非常不好，让他吓得。一大跳，然后甚至呢，最後まで読み通せなかった，甚至他无法看到最后，受不了了。他从以前就开始大量的阅读文学作品，那觉得自己如果是自己来的话呢，もっと面白いものが書けると思い，他觉得他可以写得更有趣，所以呢，他一下決め，他决定就辞掉工作，开始写小说。可是刚开始几年呢，他并没有。受到欢迎，所以呢，生活其实非常痛苦，非常贫苦了。然后最后才慢慢有名。那开始得奖是1977年，他以这一篇文章《泥河》得到了太宰府三部秀太宰治文学奖。然后就 debut 开始当小说家来写了哈。然后隔年1978年，哇，他用银川我们刚刚讲的这一部作品哦。然后得到了第78回的芥川文学奖，阿古达嘎哇刘诺斯给是纪念这一位小说家的芥川龙之介，那也是日本纯文学的，那应该算是最高，然后那个大家最为推崇的一个文学奖了，所以呢，大家就公认他可以作家的这样子来写作。然后之后，他有得了结核病啊，然后曾经休息了一阵子，然后还得了很多很多的奖。那我们要讲的这一篇《途中下》的作品呢，其实是收录在这本书里面，《二十歳の Hokage》，江南社1980年出版的。那我在这里稍微提一下，它是属于 Juichi Kigo，那上面都是小说咯。那这一支相当我们中文的散文，所以它算是散文。
好，宫本辉。其实宫本辉的作品呢，第一个我想到的是《笔本》，它是文章啊，以美文著称哦，至少我是这么来认为哦。那这是 Tokugeisha 的全部的内容，大概有1570个字左右，也就是说我们接下来会上到的内容。其实还好，就算是一个短篇，但蛮有意思的一篇文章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回到我们的这一篇文章。Tokugeisha，Tokugeisha，一般我们中文不这么说，对不对？我们中文呢，这是日文的讲法，然后中文我们讲的是中途的意思啊，中途下车了。可是呢，日文有没有"chu"？的这个讲法有啊，我们查字典的时候呢，中途有哎，那就是到一半的意思，也一样啊，跟头就是一样啊。你看，但是我们查字典最麻烦的就是说，我们查 A，他给我们 B 这个回答，那到底什么是什么，然后有什么区别，就异同点那个 E 在哪边，你就会找不到头就。然后这里也是一样啊，这里也是头就，哇。这是最麻烦的地方。那在这里可以跟同学介绍一下，我们第三个"就途半"吧，半途而废的意思。像这个你就不能念成"途"在前面"中"，因为它是一个惯用法了。好，我要讲到惯用法，习惯在什么样的场合、什么样的句子、什么样的意思用"途就"的时候，就请同学用"途就"，然后呢，其他才用"中途"。可以讲的时候就用中途，当然也有共通的地方，像这里他写 途中，然后用途中来解释，用途中来解释，那表示是可以替换。但一般像刚刚讲的这种惯用法，或者是在什么样场合、什么样哪一个常用的时候，就请你用那个。像这里的途中下车，你就不要念成中途下车哦，日文的时候会比较好。那我们再提一些例子出来讲解好了，像"途中"、"就途"、"平和"，一般我们中文讲"和平"，但日文讲"平和"，刚好颠倒这两个汉字的时候，然后呢，我们的演讲的意思呢，日文是叫"講演"。好，这里呢，我用这个蓝色来表示的是，日文也可以找得到"就途"，对不对？刚刚我们已经有看到例子了，然后那个黑蛙呢，哇嘿，有哎，日文也有，你之前找的时候也是可以找得到，然后这个又可以跟这个替换，在大部分的场合。可是我这里用红色表示的是一般的中型词典，小型词典也没有，中型词典大概你找不到演讲这个词哦，所以还是可以分开使用的时候，我们尽量把它用到最精准。所以呢，一般我们举例子来说好了，途中下车，我们中文呢是希望同学翻成中途下车。然后这一本书是收在这，对不起，这一篇文章是收录在这一本书《哈达金诺火卡给》。那中文我们就直接翻成20岁的火影，这个比较没有问题哦。那有问题的话是在这一边，然后稍微注意一下哦。还有不晓得同学有没有注意到啊，日文的文章啊，通常是用这个符号。然后呢，他的一本书啊，我们通常会用这个符号，这跟中文不太一样。中文我们的文章是用这个，对不起哈、哦。然后呢，他书的话呢是用这个。好，顺便学一下这个符号的讲法，日文。那这个单篇文章或者是绘画的里面的那谁讲的话啦，那个句子了，那这个符号呢，日文的念法是卡伊卡。然后文章的这个的话呢，就是你就卡给卡口，你就是两个的意思啊、哦，所以它是两个。好，这个稍微注意一下，我再重复一次，这是文章，一篇文章，一篇文，或者是一句话的，这个我们用这个符号卡给卡口。如果是一本书的话呢，通常在日本是用这种符号，你就卡给卡。所以呢，在这里我标题用的是这个卡伊卡口，表示它是日文。那我就，所以就还是用途中。
月下。好，宫本会托丘月下。我们看到第一段，总共有两个地方，我标成红色了，还有标题我也标成红色了。这里顺便再介绍这个概念给同学：accent 的问题，重音的问题。通常四个汉字的这样的一个词，就四个汉字的汉字词，重音呢会在第三个字的第一个音，所以呢，途中 get，那重音会在 get，途中 get 下。然后呢，私立大学变成私立之大学。然后呢，这个女子高中生就 yoshi。这个高的第一个音哦，所以是 yoshi kose，那通常是这样子来念的那有时候少数会有例外啊，像我们中文的"一衣带水"哦，那因为它是一个"衣带"这么近的地方啊，所以呢，它的念法就不会在第三个字的第一个音了。这个算是少数的例外，也稍微注意一下。通常它的重音是在 ji 这一边，或者是念平板，衣衣带水。是这样子哦，而不能在这里哦，这是例外。那大部分的四个字的汉字词，我再重复一次，它的重音都在第三个字的第一个音。途中下私立大学，女子高生。好，这是第一段。那我们现在开始要来讲解本文哦，我们要先稍微念一下。今から13年前。私は友人と二人して、ある私立大学を受験するため上京した。というより、上京するため、確かに東京行きの列車に乗ったのである。好，我们稍微解释一下。今から13年前，现在，从现在开始来算呢，大概13年前。私は友人と二人して、我跟我自己的朋友。然后二人して，我们这里有做解释，二人して，表人数这种词呢，然后再加して，就加する。在这个形的时候呢，通常是表示什么意思呢？就是用那样的人数で，相当于 by 英文的 by 哈，一緒にある動作をすることを表す。然后一起做什么样的行为，做什么样的动作，所以二人して就两个人这样子外出出かける。那家族みんなして，那家人呢？大家一起怎样子呢？都在工作，働く，一起来工作。所以呢，这里又回到我们的句子，私は友人と二人して，我跟朋友呢，然后两个人怎么样？那这里当然相当于二人で哈。人好讲的是两个人做同样的动作啦，他们一起去。ある私立大学，ある有的意思，但是在这里是什么意思呢？它后面接名词，所以是第四变化连体型来接，是某间私立大学，所以它接在名词前面的时候呢，可以解释成为某，比如说某人、ある人、某个地方、あるところ。某家商店，アルミセ。好，这也是某间私立大学。哦，你就跟するため。ため的接续是用第四变化来接它，为了什么？那你是可以省略的哦。为了要去考试，考某间私立大学。上京した。上京这个跟应该是中文过去的一个词汇哦，上京。然后这里一般现在。在现代呢，我们指的就是东京的啦，上京哈。というより，与其这么来说呢，上京するため，为了要去东京，確かに这个是副词，的确，東京行きの列車に乗ったのである。我们先解释一下这个名词哈，東京行き。行き注意一下它的念法，接在名词后面的时候呢，念成 u。那接在地名之后了，そこが乗り物の進む目的地であることを表す。它表示是要往什么以什么为目的，就是到哪里的什么样的电车或者是新干线，比如说東京行きののぞみ号这样的最快的那个新干线哦，就往东京行驶的哦。
或者是往九州的博多哈嘎达尤吉诺伊卡里戈这样的新干线。好，所以呢，这里回到我们的文章，就是为了要去东京啊，的确哦，我们坐上了你诺达你诺鲁是一个片语，这样来记好了，就是诺鲁乘坐的助词呢，一般是用你，那前面通常用的是交通工具啊，坐上了往东京开的列车。好，那我们再回过头来，整个的再看第一段的一开始。今から13年前、私は友人と二人して、ある私立大学を受験するため上京した。第一句，他就给我们很多的资料了。从现在开始是三年前，所以现在13年后他才写这一篇文章哦。为什么要离得这么远呢？离得这么长，对不起，时间要为什么要离得这么长？蛮令人好奇的，不是吗？然后呢，他跟朋友两个人，那为了要去考某间私立的大学，所以呢就去东京了。というより、与其这么来说呢，上京するため、为了要去东京，確かに、的确，東京行きの列車に乗ったのである。的确，他们坐上了往东京开的列车。哦，这里有一个伏笔哦。也就是说，与其这么说，他们说要去东京，与其这么说，他们真的坐上了往东京开的列车，但是有没有坐到目的地？因为这关系到我们的主题，途中下車。所以这样来看，如果我们看着标题，然后看到这里，不晓得一开始同学有没有留意到，诶，他有没有坐到目的地啊？通常他会这么写的时候就有问题了。他一开始这两句其实写得非常火，短短的句子，然后已经交代了非常多的事情，然后也埋下了伏笔。今天我们先讲到这一边，因为夜已深了。晚安，Good night and good luck，晚安，祝你好运。我是小何。